今天分享一个动作，保健身体，气血通畅。双脚脚心相对，脚跟对准会阴的方向，双手抓住脚踝，往我们会阴的方向做一个靠近。靠近之后，双手抓住脚掌前侧，两个膝盖自然下沉。这个时候你会感觉到你的大腿内侧，像我们的腹股沟区被完全的打开，也是处于一个被拉伸的状态。这样我们做一个动态的练习，就像小鸟蝴蝶的翅膀一样，这样的一个拍打动作，拍打15到20次之后，身体往前往下，我们这个双手这样拉我们的双脚，同时我们的肘关节可以顶在我们这个腿上往下压，身体往前，这个时候可以拉伸到我们背部的脊柱，我们背部督脉和膀胱经可以得到拉伸。